哇，这双人床哎、欸！就是 Calvin Klein， 就是找够 ，Oh my god！ 我就尝试了一个新的牌子，就是秀大图给大家看，上图片。When you're thinking, 来逛街，苏生又赌博了，大家。可以拍到全部的东京铁塔，换了去 event 的装扮。只是距离而已。Business class， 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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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给拖鞋、耳机、被毯、枕头，哇，原来给 eye mask， 然后还有一个是牙刷、牙膏，太棒了吧！他还要给这个外套，好睡哦。然后这里还可以按摩，这是按摩的。现在日本13度而已，你看。豆豆子吧，还好哎，没有到很冷很冷。上车啦！天天气好好哦，我们就住在这栋啦。然后呢，阿克比就是大棒子，太棒了吧！我要每天喝冰美式。当然，那么。蛮特别的，也我们的房卡，我们到我们的房间，给你们一个小动作，打哇，有浴缸耶！天，哇，先不 condition 那跟沙窝胶都是 Lalabo 的，这是厕所，哇，镜子这么大，等等，哇，我们的床，哇，两双人床耶，看一下外面的风景。哇，天哪，这是什么绝世美景。我们第一次哦来日本是住这么大的，平时哦我们只有一条走廊可以放我们的行李箱，加我们走路吧。当我们这次参加的活动就是 Calvin Klein 酒店送我们的麦芽糖，好多口味耶、yeah， 刚刚吃了酒店早餐，然后呢刚已经洗好澡了，没有错啦。这一次啊也是我们第二次参与 CK 的 event 活动，然后也是代表着马来西亚来到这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荣幸很荣幸很开心的一件事情，因为这是我们第二次了，就觉得很感恩啊，每一次有这样子的机会。然后呢这一次呢让我兴奋了， OK， 我不知道标题会不会有，因为真的很不确定这次拍不拍得到，但是呢这一次的 guest 就是 Jogo。 Oh my god， 我知道这个消息过后每一次听到都会很紧张很紧张很紧张，我也是为了这次的 event 准备了很久，不管是健身啊、护肤啊、 everything 啦，我就是还有头发啊，全力以赴的就是要在这一次不用太好但是完美一点。然后这一次呢跟我们来的其实还有米奇哟，还有一些马来西亚的 KOL。 米奇哟这次因为有一些事情所以呢他 delay 出发。刚我不是有讲我在护肤上也做了很多功课，这一次呢我就尝试了一个新的牌子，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吧，他最近在小红书很红，所以呢我就想要 try 看，因为我的皮肤就是很黄的你知道吗，就是比较暗淡比较黄，因为长期熬夜呀、啊、这样子。最近呢我在试了这一款就是功效型的产品，就是珀莱雅。如果你们常常画小红书，其实很常画到它，我是被它这一支吸引的，就是这个珀莱雅的双抗精华。其实我也不乱介绍大家的，我用了它的产品哦，我的皮肤很 stable， 没有长东西，所以我觉得真的可以推荐。就像我讲了，我的皮肤是属于很暗沉的，然后最近在找着提亮的产品给大家。然后这个双抗精华呢据说有独家专利成分 NOSH 可以抗氧抗
抗糖，拯救暗黄的肤色，还有细腻毛孔。这个主要的功效，我就可以举个例子，就像你一早起来喝了一个 ice coffee， 然后它就是唤醒你的肌肤，这样子，让你的肌肤啊开始工作，开启防御模式，这样子，是不是觉得我这样讲了，但是没有说服力？当然，我有拍 before after， 我讲真的，因为我其实哦，肉眼看啊没有很大差别，那我在想会不会没有效哦？我也是带着很忐忑、很紧张的心情，把我要秀大图给大家看，上图片，真的要实际拍好效果图哦，你才可以发现到差别真的很大。其实我真的是直接亮了一个tone，还有很神奇的是哦，我的黑眼圈这边也有淡化哎。OK， 我可以跟大家讲，因为我是很严格追求 before after 的照片，所以呢，我们的相机参数啊、灯光位置啊、亮度啊，全部的设定都是一样的，所以就代表这个东西真的很有效。而且哦，你放大看哦，其实我的毛孔有真的变小哎，让我越来越兴奋哦，就是每一天都要用它。它味道闻起来哦，是有点橘子酱的味道，它很轻薄。然后我上上去哦，是不黏腻，是很清爽的那种，就很快可以吸收。对啊，记得要戴颈项，我也是有戴颈项啊，所以你这样子，你脸部跟颈项的体量哦，就会一样，不会差距很大。然后呢，我也是选用它的这个面霜，这个呢就是红宝石面霜，我用的是轻盈版的，我真的很喜欢这个面霜。这个面霜哦，不懂为什么哦，它有一种即刻磨平你肌肤的感觉，它里面是这样的。给我用了很多，而且它很润，然后它是哑光质地的，所以它会有那种你擦了过后哦，你的整个肌肤是 matte matte 这样的。重点哦，它吸收非常快，我很喜欢。我其实不太喜欢就整个脸啊，就是要等它很慢吸收，因为我是一个动作很慢的人，所以哦，我一定要那种吸收很快啊，好让我接下去可以更快的上妆这样子。更主要的功效呢，是让你的脸更丰，高效的补充胶原蛋白。当然不要忘记按摩喽。很喜欢的感觉，你看，就是整个肌肤哦莫很透很爽，然后不会黏的，我就是很喜欢这种。现在上完霜了过后，不要忘记一定要上防晒，防晒就你们上你们自家的就好。你看我刚刚才上了那个面霜啊，我真的可以讲哦，算是直接就又上了防晒，它吸收真的很快。我晚上再跟大家分享这个原力精华，也是很。好嘞，这样子护肤就完成啦。我们到了拍摄的地方，它这边就是日本街道，非常非常有味道，浓郁的日本街道。刚刚他又要干叫人家，哎，你看，要拍什么？哎，这样可以吗？这样可以吗？可以啊，可以，这样可以吗？可以。你入点了。那很爽，它很爽。什么鬼？啊，洗眼睛啊 ，OK。这个街叫新木吉达扎瓦。我们就在这条街拍拍逛逛，后面的已经在睡了，该骗人的，没有办法。我觉得他拍啊，骗我吧，好看好看。他没办法讲不好看。你看他表情，看他表情。啊，是吧？你刚刚讲什么？可以叫我要蹲美一点啊。哦，他叫我蹲得很黏哦。就是另外一个意思，他讲。一般。一点，他讲变成对。因为他才有机会讲那个嘛，他刚刚讲他蹲不到，因为太大了。OK， 他聊。Yeah 。什么对话来的他们？ Oh，这整个街道呢，都是那种很多很多小店的，就是比较文青，也有卖 vintage 的衣服那些。然后这里的人都超级会打扮，而且是那种很帅又美的那种，可口。哇，怎么突然进到一个 vintage 店，超级多货的。是我们第二个拍摄的是这个鸟屋书局啊，可以这样念吗？是鸟屋吗？书太呀 books， 好看，你也 nice， 这不错。哦哦，哎呦，看到没有？拍照，百分哦。他在敷衍你。啊，走啊，走 ，Let's go。你在敷衍我。手不要这样，刚刚这样。温柔一点，哥哥，手不要这样子。你有没有觉得刚刚拍他的时候比较好哎？你很潮哎。你要开一点吧，看到那个里面。哎，看点呢。幸好你是他老公哎。怎么嘞？这是性骚扰。还没有这样美，刚刚那样子啊。哦，还没这样美，因为你不够美。啊。可是你要跟他去 shopping。
你要不要带走啊？开开开！哈尼比，他会多了。哎，你穿上哈尼，不要拿我来，拿我来什么？好看呢、欸，好看，但是可以更好看。从小刷，嗯，刷刷刷刷刷，哇，日本是你家出身？哇，你看出来日本是。很好看，真的好看。哎、欸，后面逆光哦，逆光女孩，你看，赞哦。哎呦呦呦呦，那个反射美哦，呦呦呦呦。多一点了嘛。哎呦呦呦呦，好看，好看，好看。敷衍，真的。刚才没有我讲超帅的，没有到超帅。It's a wrap.很厉害哦，很快耶，是你厉害的，是我就是很厉害。哎呦，你们不要这样，我也很害羞耶。什么什么常勇就是拍比较久的。说什么呀，给我讲一次，来看到那个讲一次。我觉得你要问这个长进的人。我们现在要去到哈拉朱古逛一下 Calvin Klein， 看一下什么新东西可以买，什么特别款之类的。那司机大哥人真的很好，开门还要帮我们戴手套。对，我这个电子接的吗？我们来逛街啦。所以我在 CK 买了一个北西的 T 恤。书生又赌博了，大家。我没有赌博，但是为了我们之后的橱柜着想，他买一个天线宝宝。Teddy Davis。你喜欢中什么颜色？其实哦，我就只是不想要中绿色吧，其他的我都 OK。你是每次这样子讲，一定是中绿色。有三个绿色，各位，应该是中绿色。越抗拒越想要。真的没？很深，真的是。哎，没有没有，看不出。到底会不会是绿色呢？我不要看，你们看。哦，有个声音。你最喜欢的？这个可爱。耶，真可爱。啊，很可爱。现在晚餐呢是要跟 CK 们有举办一个 welcome dinner， 跟之前差不多一样了，几个国家的人聚在一起这样。今天吃的是日本餐。我们今天会在这里吃晚餐，它是类似那种 barbecue， 很丰富哦。等等，现在进来，哇，好 peace 的一间店，很漂亮哎，给我们看。等等，好像是要脱鞋子的哦。Need to take off your shoes. Oh, need to take off shoes. OK 吗？这里的环境 ，Hello。这里的环境真的好漂亮，今天感觉很多人哦。学生，看一下今天 menu 有什么。露娜呀，哇，赞哦！现在吃了哦，回去再运动。我太饿了，没办法。Hello， 我们六个人点了蜜柑饮料。Thank you, thank you。他给我看那个牌子是什么？我看一下那个蜜柑，应该是。我还。我怀疑嗯，不能，真好喝。哇 ，We use 蜜柑干杯。耶、yeah! yeah! ！耶！耶！这是我们的 appetizer。いただきます。いただきます。今天是给你吃不一样的。嗯，那虾很好吃的。嗯。哇，好好吃哦！哇，那西米好好吃。我还有照顺序吃完了。嗯，我叫我吃错。嗯，生鱼片。嗯，嗯，那也好吃。啊，我们等到了我们的苏旭了，很开心，每个人都。哎呦，终于来了！头毛这么长，这是牛牛的毛。对，阿牛爸几根毛。这个人终于来了。来了，那个药物啊，到底是怎样？到底是怎样？没有，我一开始是他应该这样。哎，你真的啊？真的是这样子。再多一次。下一下，然后就到你了。真的哎。不过我其实是已经好了，可是我拖了。
不过我觉得再去找医生开药太迟了，因为那天我去的时候我就跟他讲我明天要出门，如果有什么方法快一点更好，就是想说 OK， 这样我帮你吊水，然后吊了水开药给你，你照样吃。然后我就回去了，我这样吃我就吃了一整天的药也没有问题哦。然后隔一天我就空腹，我就吃了那个药，吃了那个药哦，就我还再送回去超级家。我怎么去的时候没有事情的，我一回到来的时候，我就觉得怎么全身的肌肉很像很紧绷的，你一直很想要用力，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啊。我一回到家，我就跟我讲，我觉得我现在很奇怪，可是我讲不出我那个感觉是什么。然后他就讲，这样你要不要去医院看一下？我就马上跟我就讲，你能载我去医院吗？对，他就载我去医院。然后一到医院的时候，一开始我只是就是我会很不自觉的抖，然后全身的肌肉都很用力那种。那个医生在那边讲，现在不知道可以拿你怎样啊，因为我们。抽血了过后，我就坐回去那个位置，然后我就这样子，然后过我自己就拢住了，整个是这样子的，然后我眼睛一直往上，表情是一直这样子，我没有烦，我表情是一直这样子，然后我去等的时候，医生就过来看，医生就讲这么严重，然后这个时候呢，就有一个护士长经过，他讲他会不会是就是药物过敏，然后才发现是药物过敏。医生找重点了，那个医生从头到尾他都没有发挥过他的作用，哇，很可怜。中间米修啊，是这样子啊，再继续。我们今天吃这个午餐，然后是类似那种烧烤啊，哦，有蛋，太棒了吧！哇，它整个建筑的风格是用那种日式的那种木。哎，这是我们的包厢。Hello， 见面了。こんにちは。恭喜你哦。哎呦。我午餐，结果这本来是牛肉啊，给我换成这样，超不划算。是吗？然后现在呢，只剩下我们两个人了。我们两个呢，就要找一些比较 Tokyo 点，比较明显。我两个居然谈恋爱了。没有谈恋爱，现在是做工。李斌，你看，你裤没穿好。过来干嘛？我们在这边拍一下照，大概一个小时后我们要回去啊，所以要赶一下进度呢。我们在的地方就是这个 Hasegawa Green Building， 那我们想要拿这个 spot。这个 point 哦，它又有日本的建筑风格，然后后面又是一个东京，可以拍到全部的东京铁塔。对，就算讲完了，我们跟着拍完了。台湾朋友，求婚的影片啊，我就奇怪，万爷爷有眼神看着我们，看起来不像日本人。こんにちは。我们刚刚第一个 spot 拍完了，那个 spot 其实真的是蛮好拍的，它就是有一种很街市，然后你的东西还是在后面那种感觉。我们要去的是第二个 spot， 好，这第二个 spot 呢是我们随机找的，刚好走到路上觉得这个 spot 蛮美的，然后我们就想要在这里拍，然后这里的感觉是这样子的，它就可以拍到，哎，你可能在走这下来，然后你的铁塔在后面这样，开拍。这三个地方我真的找了好久，然后日本哦，它的天很快暗，所以几乎5点就会暗了，现在已经接近要4点，所以我们很紧张，我们4点半差不多也是要走。第三个机位就是在这里，就是在这两个建筑物之间呀，大约就是这样的感觉，就是两个哦比较冷漠的建筑物，它是石灰色的，但是它后面哦又是有那个东京铁塔。 Let's go， 我们现在东京铁塔的 spot 都已经拍完了，然后呢因为时间快要赶不及了，我们现在要回去酒店再编一个造型跟服装这样子。我们都换了去 event 的装扮，如何？我的是里面一个内衣，然后外套、长裤，还有高跟鞋。看一下你的，OK， 别夸奖了，OK， 然后呢？走开。
开啦，你能不能弄到我皱皱衣服？然后我的多发，我现在梳的是这个旁分，大旁分，偏熟女，熟女妹，这是熟女妹，不熟女，这叫什么？这叫文静的人，是想要看起来比较干净一点，因为我觉得身上好像太多东西了。看吗？然后呢？等一下的画面，我觉得我不会再拿一个相机了，我要专心的用手机拍。所以呢，不需要，好不好？所以呢，我们等一下酒店回来见 ，OK？ 应该没那么快，所以你们等我们回来，拜拜！你们在这里啦。今天一整天好爽啊，很开心真的。而且哦，一整天我就真的只是站在那个地方，就是我本来猜他会从那个电梯入口进来，但是我猜错了。他真的很有心，对他整个 event， 他其实可以不用走那么多人的路口，但哦，他还是走最多人的地方。然后哦，他真的是一直跟粉丝打招呼，就算有一个帘子挡在前面啊，他还是很尽力的跟每个就是在外面的人看不到他的人打招呼。我觉得这个动作很有心，就是你会被他融化。也可以发现他其实整个哦很不自在，因为那个 DJ 旁边有一个小墙壁是那种凹进去的，你就会看到他时不时的就想要往那里钻一下，可能真的是太多人对着他了。然后那个空间他又不懂要可以做什么事情，他只可以拍照跟别人讲话，不然就是吃东西，然后就没有事情做，可能就不像他平时的影片就是拍这样子有事情做。然后他没事情做的时候，他就躲在那边的时候，就觉得哇很心疼耶，就是聚光灯下的一个人。那天太累了，忘记跟大家介绍这个珀莱雅的原力精华。就是哦，它这个其实是专攻肌肤修复屏障的，就是修复你一整天被超累的肌肤，给它能量这样子，是这样乳状的，非常好推开。我觉得哦，修复屏障哦跟抗老的概念是一样的，就是要很注重，你一定要给你的皮肤哦像一个墙这样子，就是所有东西都打不进你的肌肤哦才是最好的。它突然有一天免疫下降还是怎么样哦，至少有一层墙帮你去对抗它。所以我觉得它跟抗老是一样的概念，一样的重要。所以我的晚间护肤哦多数都会选修复能力的，因为我长时间都要带妆啊，每次要卸妆啊，像那种化妆棉啊，因为我是一定要用卸妆水，用化妆棉用卸妆水这样子一直去擦你的肌肤，其实哦会给肌肤一点点的压力这样子，因为你一直擦它哦，其实对皮肤它会有一点承受不住的。对哦，皮肤不是等问题出了才去救它，而是问题还没有到的时候你滋养它，让它哦保持肌肤的稳定。因为哦，当你真的屏障受损的时候，你是需要按月来修复它的，不是一天两天就可以解决它。像是你不只要修复它，你修复它好了，你还要等痘印好，这个过程起码半年至一年。这个过程我是经历过的，我自己经历了几乎两三年都在拯救这个肌肤，真的很痛苦各位。所以呢，我蛮推荐它的，至少它让我的肌肤没有问题。我最近出差旅行啊，早上就是用双抗，晚上就是用原力精华，他们两个呢就是提亮维稳的 CP 组合。有感兴趣购买的朋友们呢，记得去我的 description box 那边拿我的优惠码购买哦，有便宜。然后回到刚刚的地方，就是我整个场地是偏暗的，所以我刚刚的 foot dash 哦很多 noise， 我在想办法看一下有没有办法去救它，至少有拍到我想要的画面。如果
果大家要看的话哦，可以去我的 Instagram 看我的 IG Reels， 顺便帮我留言。还是哎呀，他没有 IG 啊，可恶！或者是去 TikTok 找我，我知道还有用 TikTok， 所以呢，我会 post TikTok， 就会去 TikTok 找我的 ID， 然后 tag 他，因为他最近会按别人赞，所以哦，应该可以看到的。他护肤也完了，就是代表这整个旅程也结束了。我觉得可以这样讲吗？现在的目前状态为止，我觉得没有遗憾。我从喜欢上他们的时候哦，我是想说我一定要去他们的 concert， 可是没有办法，因为他们已经去当兵了，所以要等也是2025年。然后呢，我就想说哇，如果有一天我可以那么近距离看到他的话，真的是一件很难得很难得的事情。来，我们的距离是怎样，你知道吗？ OK， 那个距离就是我的镜子前面这样子，你看，就这样，这样子的距离而已，就是清楚到哇，我觉得他脸上肌肤的纹路啊，我都看得一清二楚。其实我自己也觉得我自己的 content 拍不太好的原因，就是其实我有 grow 过自己一轮，就是如果今天我真的要拍东西还是怎么样，我一定要用肉眼真的看着他。我可以跟你们讲，我的表情就是来这样子。假如你们是中狗，我就这样子看你，我就是来盯着他看，你知道吗？因为哦，我觉得真的是一个很难得的，真的是很开心，真的可以在他当兵前看到他。谢谢 CK， 真的给我们这次的机会，连续两次都参加他们的 party， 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大很大很大的机会，真的很感恩，也很谢谢。当然也是要谢谢你们，那我怎么会有机会呢？对吗？好啦，我真的是现在已经。几点了？哇，2点了，我等下7点要起来。好，我现在要去吹头发、休息、睡觉。谢谢你们陪我经历这么花痴的一个路程，我真的很少给人家看我这一面，我隐藏得很好，就是这样子。今天影片就到这里，记得帮我在我有拍 Calvin Klein 的照片按赞、留言跟分享，让爸爸继续看到我。哈哈。OK 啦，拜拜啦，我要去睡觉了，晚安。